真的跟烈姐很久没有合作，但是合作起来就完全没有那个陌生感，就像回家一样，很自然。然后隔了那么多年，然后发觉其实大家都跟当初的感觉都一样，还是很直率，跟他拍戏还是很快乐。那有没有觉得烈姐的脾气比以前好一些，还是怎么样变化？这可以讲哦。可以啊。可以吗？一位溺爱儿子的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样可以吗？以前我们在拍戏的时候，烈姐只要来，基本上就负责暖的那个部分。但现在怎么变得更暖？当她一过来，我就会有情绪的人，就她其实啥也不用做，可能轻轻的摸你一下，那个情绪就噗，就是会满出来。读本的时候，其实坦白说，我很慌，我其实是慌的，就是。我想要努力的去寻找陈桂林是谁，纵使你把我操到吐，永远都是情绪让人家觉得最不舒服、最难受。中间有一度那个在拍到中后期的时候，有一次我有点崩溃，我就觉得跟他说，真没跟大家讲，我就说。我说妈的，我真的不想做吧，就是觉得哦，天哪，压力太大了。就是那个倒不是戏给我的压力，是当这个人的压力太大，太不快乐了。对啊，有一些人可以很洒脱的跟他说成以后见啊，可以有些人你明明知道要说再见，却永远都舍不得，但又得这么做。那你不要哭啊！哎呦，你干嘛叫我不要哭啊？可是应该要不要哭、啊？可是你看起来就很值得哭、啊。你既难受，然后又不想让别人知道你那么难受，记得那时候都是压的最后一口气在盯住。原来跟自己爱的一切道别是这么不简单的事情。哎，那感觉蛮奇妙的，就也不真的不是，我跟你讲，真的不是每部戏都有这样的机会让你有这样的东西，对啊，所以。最后一题就是，黄金甫是一个怎样的人？对，黄金甫是什么？疯子。